为何男星都爱和热巴走红毯？先看完随热巴出征的杀疯名场面，答案不得而知。张彬彬和热巴一起出席活动，男帅女靓超级养眼。两人在台上对视的时候，热巴一副女朋友的样子，满脸娇羞，空气中都弥漫着甜蜜，不少粉丝都直呼我酸了。任嘉伦和热巴一起出席红毯，两人这神仙颜值让人看不够。上台的时候，任嘉伦保持着距离跟在热巴身后，台上互动引无数粉丝尖叫，这摸头杀简直舔掉牙。吴磊、刘宇宁和热巴走红毯，两个帅哥跟随热巴左右，让热巴立马有一种女王既视感。拍照的时候，吴磊还害羞地瞄了一眼热巴，像极了小迷弟，太可爱了。李现和热巴同台出席颁奖活动，那俊男美女的模样令人看呆，两人更是走出了干架的气场。上台的时候，李现直接服了个寂寞，真不愧是铁憨憨，画风十分搞笑。李易峰热巴出席某活动红毯，两人上台前先是撒了一波狗粮，来了个亲密拥抱，在台上的时候更是甜到了心坎，这相视一笑的样子是不是超有爱？杨洋和热巴出席活动，两人简直甜到飞起，互动的时候也是让粉丝磕上头。杨洋给热巴跪下的那一刻，像极了大型求婚现场，粉丝纷纷表示这样的高甜场面能不能多来点，狗粮吃不够。